Hello， 大家好，我是平白星，今天要为各位做精辟分析的这张卡牌是我们美好世界跟神魔之塔的合作卡牌达克尼斯。达克尼斯，光属性的人类，队长技能圣骑士之一致。队伍当中只有人类的时候，人类的生命力及攻击力 1.5 倍，但是如果你是光人的话，生命力及攻击力是2倍、哦、所以精英当然是用光人比较好。不过他这样的一个搭配组合有个好处，我不一定要放全光人，这样就不会绑死你的卡牌。比如说我可以加火屋加木屋，可以提高这个队伍的这个伤害、哦、当然搭配是一个人喜好，要看关卡去做这个搭配会比较好。那第二个部分是每次受到敌人攻击时，人类攻击力额外提升，持续提升最大6倍、哦、那你要一直被打啦，那打到最后的倍率是2×2×6×6 144倍。那基本上如果没被打的话，倍率我不晓得多少，所以初始倍率是很重要，这个到时候要试验给大家看。如果初始倍率不是很高，基本上如果一开始会被秒的关卡就有点危险。虽然说生命力2倍，可是有的关卡不是2倍可以解决的、哦、那你连续2回有没有受到敌人攻击时，攻击力又会减少，所以要控制被打，但是它有2回的阿索比有没有，所以 不代表 你一定没办法把倍率提高啦，只是说你要控制这个我觉得不是很好用，我自己在用，因为你如果要速刷什么的，这张卡牌就不会是首选， OK 吗？然后再来是他的队伍技能哦，光尖星星尖光 50% 的效果哦，条件就是以达克尼斯做队长及战友哦。那护尖的部分的话，我觉得比较好的部分就是我的星珠可补可攻，我的光珠也是可补可攻，那之后兼具 50% 的部分就加减给 Gamma Bomb 赢一下哦。那队伍技能2的部分，其他扶持兼具光扶持效果，这部分是以阿克亚当做队长及战友哦，所以去看阿克亚的金币分析，这边就不特别解释哦。那接下来是他主动技能坚韧的盾牌哦 ，CD 8新扶持掉落率降至0，原有的几率加至光扶持的掉落率。好、哦，这个部分感谢观众们这个提醒百姓哦，这个部分我刚好有 lost 掉一个东西，因为我那时候分析说，哎，这样没有新扶持没办法补血。不过我忽略到一个部分哦，就是心尖光光尖心，所以光还是有尖心的 50% 的效果。好、哦，这个稍微跟大家提醒一下。好、哦，所以他掉落至0。新扶持掉入至零，其实我们还是可以补血，而且它还有一个减少 15% 所受伤害、啊、那被敌人打的时候，减伤效果又提升 10%， 最多减至 35%， 所以我可以有 35% 的减伤，但是我的回复只能靠光扶持，但是光扶持光尖心只有 50% 的效果嘛，所以这个效益我并不觉得一定比较好。那目的是要让你被人家锤，懂吗？因为他减伤嘛，你给人家锤之后，后面倍率提升，这个技能搭配主要是这样啊。哦，当然危险的时候你可以把技能关闭，哦，它随时可以关。关的时候可以产生8粒的新扶持，当场你又可以再补回来。哦，所以它这个设计应该也是怕可能你磨不过去，但基本上我觉得算是个半磨队啊，要让你磨，你一定要被打，我觉得有点麻烦，不太好用。那如果你把这个卡牌当作队员的话，我觉得也不错。静心角的人类，静心角之前是炎希嘛，对不对？那你这个是这是人类嘛，啊，所以看关卡来做一个运用。哦、把它当成例如说我今天我就摆明了，我就是要一波就一直冲过去了，把它当队员的话也是可以、哦、那当队长也还 OK 啦，只是我可能要试一下他磨的一个效益到底好不好、哦、那也谢谢各位观众有在留言下方提醒百姓这件事情，感谢你们、哦、那今天的达克尼斯的精辟分析就到这边，我是平百姓，我们下次见，拜拜。